穷光蛋老爸离世前，将他仅有的资产分成了2份，分别留给了我和弟弟。一份是存储着他毕生积蓄的银行卡，一份是一台老旧的照相机。上一世弟弟毫不犹豫地抢过了银行卡，强迫我选择了照相机。可后来他却因挥霍无度，最后穷困潦倒，甚至还欠下了一屁股债。而我手中的这台相机却能拍出10分钟后发生的事。凭借着这个能力，我一跃成为顶级富豪。再次意外相遇时，弟弟看着我身上的大金项链，气得红了眼。他随手拿起一旁的板砖，狠狠地砸向了我的脑袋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选择遗产那天。弟弟双眼放光，兴奋地抢过了相机，而后满脸嘲讽地告诉我：“哥，这泼天的富贵终于轮到我了。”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这台相机才是一切罪恶的源头。此刻医院病房里，爸，你就安心的走吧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这台相机的。弟弟虽然流着泪，但眼里的光却亮得惊人。叔叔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子枫的。父亲张了张嘴，眸光复杂地看了弟弟一眼，然后永远闭上了眼睛。哥，你永远都不会知道你错过了什么样的宝贝。爸留下的钱虽然不少，但总有花完的一天，而有了这台相机，就等于拥有了无穷无尽的财富。哥，这一次终于轮到你跪在我面前哀求我了。上一世穆子枫穷困潦倒后曾来找过我，他一进门就跪在我面前，声泪俱下。哥，求你救救我吧！明天我要是再不还钱，就会被放贷的人卖去缅北的。你可是我的亲哥哥啊！我询问他欠了多少，穆子枫眸光一闪，紧接着脱口而出：10亿。我准备拿卡的手一顿，又缓缓放了下来。哥，10亿而已，对你来说也不算什么吧？我女朋友说了，有了这钱，她这一次一定能翻身。我好心劝他：柳如烟骗了你一次又一次，你还信她？你懂什么？如烟她满身的才华，只是运气差了些而已。哥，你是不是自己找不到女朋友，所以就嫉妒我，想要拆散我和如烟？你怎么这么恶毒？他定定地看着我脖子上的金项链，突然癫狂地笑了起来，随即取出藏在背后的板砖，狠狠朝我的脑袋砸了下来。思绪回到现在，我将爸爸的银行卡收进口袋，什么也没说。穆子枫见状冷哼一声，转头跟女友柳如烟低语起来。我站在病房门口，听到柳如烟激动到压不住的音量。子枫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这相机真的能拍出10分钟后的照片？那我们只要对着赌桌拍照，岂不是就能显示这场赌局最终的结果？然后我们就能根据赌局结果下注。不错，有了这台相机，我们就基本拥有了预测未来的能力。子枫，你可真是我的小福星。我忍不住轻笑出声，这世间任何东西都是有代价的，何况这台相机考验的可是人心。我不再多想，先是联系了殡仪馆，然后目标坚定地走向了医院3楼。从穆子枫坚定抢夺相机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他也重生了。既然重活一世，我们本来就都具备预知未来的能力。可我的好弟弟，你怎么就是想不明白呢？我快步冲进3楼心内科的厕所，果然看到了躺在地上脸色苍白的老人。我连忙喊来了护士，在一通忙乱的抢救中，老人终于恢复了呼吸。正在这时，走廊里走来一个男人，他一见到我就对着我深深地鞠了一躬。多谢你救了我的母亲，我是恒远集团的董事长许志华，为表感激之情，我愿意自愿赠予你我公司5%的股份。我诧异地瞪大了眼睛，有些意外，却又感觉是意料之中。恒远集团的董事长许志华自幼和母亲相依为命，上一世他的母亲在住院期间意外突发心疾，死在了医院的厕所里。许志华伤心欲绝，自责不已，守在母亲墓前不肯离去，还上了社会新闻。虽知道他会对自己心存感激，但没想到是这么个感激法。许总，不过是碰巧而已，你不必放在心上，更无需给我这样大的谢礼。许志华有些为难地皱起了眉头。穆先生，这只是我的一片心意，如果你觉得少，我可以再……我连忙摆手打断了他的话。我不要股份，倒是有件事正好要麻烦许总。我听说你们公司正在研发一款新型技术产品，希望许总给我一个投资入股的机会。我话音刚落，许志华的眼眸顿时一亮，看我的目光也更加满意。上一世恒远集团的这项新技术在开发过程中受阻重重，除了许志华坚持外，其他股东都纷纷撤资，甚至起了更换决策人的想法。但我知道这项技术最终会成功，更会让许志华成为国内再无人能企及的商业巨鳄。许志华欣喜地点了点头，似是找到了志同道合的良友。穆公子，真没想到你也欣赏这个项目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我如法炮制，利用上一世的记忆给自己开拓人脉，又投资了好几个现在看起来毫无希望的项目。至此，爸爸留下的钱已经全部花光。我思索了片刻，决定卖掉自己现在住的房子，继续增加投资成本。租房这天，我意外遇到了穆子枫。他穿着一身价格昂贵的高定西装，脖子戴着一串大金链子，一手挽着女友柳如烟。看到我时，他表现出一副很意外的样子。不是吧？爸留给你的钱，你这么快就造完了？现在竟然还要租房子住？你该不会是把自己的房子卖了填债了吧？我冷冷瞥了他一眼。你倒是穿的衣着鲜亮，是忘记爸走了？
还不到1个月吗？穆子峰闻言面上一僵，他张嘴想说些什么，却被柳如烟抢先一步说道：小心是记在心里的，只有像你这种浮夸虚假的人才会在乎表面的这些行为。我了然的点了点头。所以穆子峰是一直记在心里，在心里帮爸办了葬礼，选了墓地，送了他最后一程吗？穆子峰闻言脸色更加难看。爸爸走后，他就迫不及待地带着柳如烟，利用相机发家致富，连爸爸的葬礼都未出席，将所有的事都推给了自己一个人。柳如烟闻言再次出声：你这么孝顺，倒是把你爸留下的钱都糟蹋光了呢。穆子峰终于找到了开口的机会。就是要我说啊，哥你就是没眼光，落得这样的下场也是你活该。之前你买房的时候我就跟你说过了，让你把买房的钱给如烟，让她拿去做投资，你偏偏不肯。现在好了，房子没了，钱也没了，你说说你，给了你发财的机会，但你不中用啊。之前自己攒钱买房交房款那天，穆子峰直接冲到了我的面前，一把撕烂了我的购房合同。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自私？我都说了，让你把买房的钱给如烟，让她拿来投资，你为什么还来买房？你知不知道你现在的所作所为会让咱们家损失一位未来的商业新星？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把买房的钱都给我！我没等他说完，直接示意房产销售员喊来了保安，将穆子峰赶了出去，这才顺利签订了购房合同。我收回心神，瞥了一眼穆子峰，看上去你现在过得倒是挺好的。穆子峰脸色微变，到了现在，他终于意识到要隐藏那台相机的秘密。他看向一旁的柳如烟，这都是如烟有本事呢，我早就说过了，如烟是有大财的人，跟着他投资准没错。柳如烟闻言，神情倨傲地抬起了下巴，俨然一副深以为意的模样。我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看来谎言说得多了，连自己都信以为真了。我不欲再跟他们纠缠，转身就要离开。穆子峰冷嘲热讽的声音在背后响起：哥，你要是吃不上饭了，记得来找我呀，兄弟一场，只要你开口，10块8块的，我肯定会给你的，我哪能忍心看你饿死啊！闻言我没有理会，直接离开了此处。租好房后，我立马买了一张机票飞往苏城。飞机落地后，我又几经辗转，终于来到了一个小山村前。看着眼前破败的木门，还有门口佝偻着身子干活的少女，我的眼眶忍不住开始发热。少女这时也发现了我，她疑惑地询问道：大哥哥，你是来找人的吗？闻言我再也忍不住，一把将她抱进了怀里。少女名叫刘昭昭，上一世她是作为残疾人被特招进我公司的。面试那天，刘昭昭脸色蜡黄，下意识地蜷缩起自己的左手。穆总，我虽然少了2根手指，但不影响干活的，无论是打字还是力气活我都能干。这已经是我面试的第20家公司了，没有人愿意要我这样一个没有学历又身有残疾的人，但是我可以保证，我绝对不会拖累公司。我不是想道德绑架您，但请您给我一个试用的机会吧。试用期间，我不要1分钱工资。于是我将他留在身边，做了我的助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迫切地想要一份工作，来彻底摆脱自己的原生家庭。他这一辈子都在给爸妈和弟弟当牛做马，明明学习成绩优秀，却被迫高中就辍了学。18岁那年，他的妈妈谈好了价格，要将他卖给一个老光棍做老婆。刘昭昭拼了半条命才逃了出来。可即便世间给他的一切尽是晦暗，可他给予别人的却仍是光明。就因为我给了他一个工作的机会，他在相机的秘密被曝光，有人要追杀我抢宝时，他毅然决然地挡在了我的面前。后来也是他为我报了仇，最后刘昭昭站在公司楼顶一跃而下，临死前他注视着虚空喃喃自语：老天爷为什么这么残忍？我好不容易找到了我自己的光。子凡哥哥，谢谢你给了我新的名字，也谢谢你给了我新的人生。可是原来我真的是个不祥的人，原来妈妈说的一点都没错，是我克死了你。我的灵魂飘在他面前，可无论我如何嘶喊，都不能阻止他跳下去的决然身影。我目眦欲裂地看着那一切，再睁眼就回到了继承遗产的那天。我握起刘昭昭的手，她左手的无名指和中指已经开始溃烂，那是常年干活又因为受伤加冻疮反复开裂，但又得不到处理引起的化脓发炎，到最后不得不截去这2根手指。就在这时，刘母刺耳的声音忽然响起：干什么呢？你是哪来的？拉着我女儿干嘛？刘母一把推开我，随即拧上刘昭昭的耳朵：臭丫头，你是不是又跟外人告状了？你又皮痒了是吧？见此，我心底升腾起一股戾气，随手拿起一旁的木棍就朝着刘母打了过去。刘母顿时捂着脑袋尖叫出声，刘父听到动静骂骂咧咧地走了出来：你娘俩想死吗？敢打扰老子睡觉！随即他目光一转，眼神直勾勾地盯着我。我强压下心底的怒火，将装满钱的袋子丢给了他们。这是10万块钱，你们的女儿现在得跟我走。我故意语气不善，恶狠狠地看着他们，
刘母闻言冷哼一声，你这是说的什么话？她是我们的女儿，怎么能跟你走？起码也得20万。我语气坚定道10万块钱再加一张断亲书，从此她与你们再无关系。我已经打听过了，你们想3万块钱将她嫁给一个老光棍，你确定要继续跟我讨价还价吗？刘母闻言还想说些什么，这时刘父贪婪的声音响起，我们同意。刘父瞪了刘母一眼，讨好的搓了搓手，仿佛多犹豫1秒都是对这10万块钱的不尊重。刘昭昭看着自己住了17年的小屋，神色复杂。片刻后，他走到了我的身后，我有心跟他解释一下，更希望他不要怪我自作主张，却没想到他眼眸亮晶晶的看着我。大哥哥，我跟着你可以当保姆照顾你，我还能做些手工，卖了钱贴补家用。那10万块钱，我一定会再给你挣出来的。我摸了摸他的脑袋，现在的首要任务是去医院给你检查身体，尤其是你的手。之后你要去重新上学，小孩子操心什么挣钱的事儿。还有，从今天开始你就叫刘昭昭吧。刘昭昭闻言一愣，然后他眼眶迅速泛红，突然蹲在地上哭得撕心裂肺。时光荏苒，转眼1年过去，我投资的各个项目陆续有了回报，我重新买了别墅，换了豪车，又回到了上一世的地位。偶尔听到穆子峰的消息，他凭借着那台相机也混得风生水起。然而这一天，我却接到了穆子峰的电话，他在手机那头声音焦急：“救命啊，哥！柳如烟想要嘎了我，哥你快来，我控制不住他了。”紧接着手机就被挂断了。我调查后才得知，原来穆子峰和柳如烟在使用这台相机上产生了分歧。柳如烟想要继续使用相机挣钱，而穆子峰却想用它来提升自己的社会地位。2个小时前，两人因为相机的使用吵了起来。如烟，我们现在已经有足够多的钱了，应该开始追求社会地位了。光有钱有什么用？还得有权啊！子峰，我们现在也没什么钱了，之前挣的那些钱我都拿去投资了，结果竟然都赔光了，也不知道那些人怎么分析的，竟然一个对的都没有。什么？你又去投资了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们已经有这么多钱了，你还投资个屁啊！我算是看出来了，柳如烟你就是个废物，你有什么才华？我捧你几句你还真当真了。柳如烟脸色长得通红，她恶狠狠地瞪着穆子峰。穆子峰，你这个混蛋，你竟然敢这样说我！穆子峰嘲讽地看着柳如烟，言语犀利。我说错了吗？柳如烟，你现在还不明白吗？相机是我的，发财致富的道路是我带你走的。你要是还想继续过这富贵日子，就好好抱紧我的大腿，别再对我大呼小叫。毕竟现在的我有的是女人强。你的相机，那如果我抢到了，是不是相机就是我的了？穆子峰闻言脸色大变，他惊恐地后退了一步。柳如烟满脸阴森地看着他，片刻后，他直接开始上手抢夺相机。穆子峰，老娘早就受够你了，你也不拿镜子照照。要不是因为这台相机，你以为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两人瞬间扭打在一起，电光火石间，不知道是谁的手按到了相机快门，咔嚓一声响，让两人的动作都停了下来。柳如烟坐起了身，纳闷地看着眼前的照片，照片中穆子峰满脸惊恐地看着窗口，脸色一片惨白。你为什么会一副害怕慌张的表情？到底是什么事会让你害怕成这样？现在房间里只有咱俩，10分钟后也只会有咱俩在这个房间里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我出了什么事，你才会如此害怕。到底是什么事？总之一定是对我不好的事。柳如烟开始喃喃自语起来，她神情几分变幻，最终缓缓抬起了头，露出一个诡异的笑容。穆子峰，一定是你嘎了我，因为我跟你抢夺相机，所以你就想嘎我灭口，否则怎么解释这张照片里你的表情？柳如烟一边说一边站起了身，随手拿起了桌上的烟灰缸，脸上露出狰狞的笑容。穆子峰，既然你会在10分钟后嘎掉我，那我也不能坐以待毙。不好意思了，相机是我的，你的命也是我的。说完，他就拿着烟灰缸朝着穆子峰砸去。穆子峰四处躲避，尖叫声连连。柳如烟，你给我冷静点，就只是一张照片而已，你怎么能确定我的表情是和你有关？柳如烟，你不是说我是你最爱的人吗？你现在为了一张不确定的照片就要嘎了我吗？柳如烟嘶吼着在身后追着，一不小心被脚下的网线绊倒，在身体惯性的冲击下，他控制不住地朝窗口冲去。片刻后，重物落地的声音响起，柳如烟从楼上掉了下去。穆子峰反应了一会儿后，跑到了窗口，满眼惊恐地看着楼下。只见此时的场景正和刚才的照片一模一样。我看着助理给我调查到的信息，心中忍不住有些感慨。能够预知未来的相机，必然会引发无数人争夺。柳如烟的死只不过是一个开头而已。正在这时，助理敲响了我办公室的门。穆总，有位先生自称是您的弟弟，一定要见您。沉默片刻后，我还是点了点头。穆子峰一进门就打量起我的办公室，他目光灼灼，双拳紧握，良久后才露出一个讨好的笑容。哥，你果然有本事，无论什么样的情况，你都能功成名就呢。若是忽略掉他紧咬的牙齿，也许我会认为这番话是真心的夸奖。哥，你现在这么厉害，能不能帮我一个小忙？我挑了挑眉，似笑非笑地看着他。我又能帮到你什么呢？你能借给我5000万吗？不能借我1个亿吗？我有急用。闻言，我冷笑一声。你先
现在是真的富贵了，都看不上小钱了，张嘴借钱都是1亿起步的嘛。但很可惜，我帮不了你，我可没有1亿，我的公司刚刚起步，挣的钱也都投资在了项目的运营里。穆子峰闻言恼羞成怒，你怎么会没有钱？你没钱不会跟别人借吗？你认识这么多有头有脸的人物，一人借个几百万不就有了吗？我可是你的亲弟弟，现在我遇到了难处，你难道就不管不顾吗？你这样做对得起爸爸对我们的教导吗？我冷笑一声反问道：爸爸教了你什么？不劳而获，还是强行道德绑架别人？还是他也将我当成了遗产让你继承，让我一辈子给你当牛做马？穆子峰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穆子言，不就是借你点钱吗？你用得着这么长篇大论的教育我吗？要不是我被柳如烟爸妈赖上，你以为我会来找你吗？我看着他轻笑一声，你不是有那台神秘的相机吗？有了它，你就会拥有数不尽的财富。怎么？你是发现了那台相机的使用限制不成？所以现在没办法继续使用，才不得不向我借钱的吗？穆子峰闻言顿时一愣，紧接着他猛然抬起头。你怎么会知道那台相机的秘密？为什么？难道你也重生了？他瞪大了眼睛，难以置信地看着我。我无所谓地耸了耸肩。所以说，重活一世，你还是走到了来哀求我的这一天。我的好弟弟，你怎么总是这么愚蠢呢？随即我便换来了保安，将穆子峰带了出去。被保安带走时，穆子峰眼中的恶毒和怨恨几乎要喷涌而出。上一世我拿着相机随意地拍了一张家中的兰花，然而呈现出的照片却是花盆被打翻在地的画面。我拿着照片久久回不过神来。脚边的猫咪一直想跟我玩，得不到回应后，它百无聊赖地爬上了窗台。紧接着它一边啃咬着花，一边将花盆打在了地上，花盆碎片洒落了一地。猫咪无辜地抬起头看着我，此时的画面与我手中的照片一模一样。我呆呆地看着这一切，窗外的光透过窗户直直地照在了手中的相机上。我看到了相机底部的一排模糊凸起的小字，短短的一句话顿时吓得我冷汗直流。所以这台相机我只用了一次，用它给我带来的第一桶金创业成功。从那以后我再也没有碰触过它。可即便是这样，相机的秘密还是被流传了出去。而另一边，满心怨恨的穆子峰终于还是走上了上一世的老路。他在我的车上做了手脚，想要让我发生车祸意外身亡，然后再由他这个唯一的亲人继承我的家产。可他所做的一切都在我的监控之下，甚至他能拿到我的车钥匙都是我蓄意安排的。我将证据都交给了警察，可当警察上门抓捕穆子峰时，他家中却空无一人，房间凌乱不堪，显然之前经历过一番剧烈的挣扎。而此时的穆子峰正在一个偏远的小山村里，破旧漏风的小木屋里，刘昭昭的父母正不怀好意地盯着他。拿到相机就行了，你把他掳来干什么？刘父手中捧着相机白了刘母一眼，然后缓缓走到穆子峰面前。小伙子，你别怕，我们不会伤害你的。你们到底是谁？想要干什么？还有，快把相机还给我，这相机是我的。你们最好听我的劝，不要随便使用这台相机，否则你们一定会后悔的。刘母闻言怒骂一声：你这个小混蛋，竟敢这样跟我老公说话！然而下一秒，刘父反手就给了刘母一巴掌。谁让你打他的？没我的允许，你少对他动手动脚。刘母顿时一愣，而后跌坐在地上大喊大叫起来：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！好你个老刘，我给你当牛做马一辈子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？你给我闭嘴！而穆子峰的注意力都在刘父手上的相机上。我求求你了，你千万别用这台相机，我给你当牛做马都行，但你别动相机。他越说越激动，全然没注意到刘母越来越阴沉的目光。刘父闻言脸上闪过一丝犹豫，片刻后他突然轻笑一声：你不想让我们用，是怕这相机的秘密泄露吧？我告诉你，我已经知道了，这台相机可以拍出10分钟后的照片，这是一台拥有预测能力的相机。说着，刘父举起相机，对着木桌桌面按下了快门。照片中木桌上摆放着各种东西，唯独现在在桌子上放着的擀面杖不见了踪影。你看，桌上的擀面杖不见了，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因为我饿了，过一会儿我会吩咐老婆子去给我做饭，然后桌上的擀面杖就被他给拿走了。哈哈哈，这果然是一台能预测未来的相机啊！穆子峰则是呆呆地看着他手里的照片，片刻后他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喊叫：你这个混蛋，你让我失去了唯一的希望！穆子峰崩溃地大哭起来，嘴里不停地咒骂着。刘母已经站起了身，他缓缓拿起擀面杖，一步步走向了穆子峰。刘父见状一阵疑惑：你想要干什么？刘母悠悠转过了头：我要打死这个小混蛋！穆子峰这才反应了过来，他惶恐地站起身，不停地往后退。刘母则面目狰狞地不断向他逼近。情急之下，穆子峰随手拿起一旁的水杯砸在了刘母的头上。刘母晃了晃脑袋，嘴里大喝一声，一棍打在了穆子峰的肩膀上。顿时撕心裂肺的尖叫声响起，穆子峰剧烈地颤抖着身子，撑着受伤的身体四处躲避。刘父见状，快速跑出了木屋，然后用力将门关了起来。一时间，木屋内是此起彼伏的嘶喊声。刘父目光灼灼地盯着木门，眼眸中是复杂
杂难辨的阴郁之色。良久后，屋内的动静彻底安静了下来。刘父又等了一会儿，这才缓缓上前打开了房门。屋内一片狼藉。木子枫倒在地上，早已经没了气息，而刘母也倒在地上，奄奄一息，显然也活不久了。刘父看着刘母，呸了一口：“你说说你一辈子怎么都这么冲动呢？哈哈哈！今天真是个好日子，就先用我手里的这台相机记录下这难得的美好时刻吧。”他将相机镜头对准自己拍了一张自拍照，然而下一秒，他看到手中的照片时，脸色一片惨白。只见照片中压根就没有什么人，只是一张地面的照片。但这地面却鲜红一片。这是我，这团烂肉是我。难道我在10分钟后就会变成这样？可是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我该怎么办？我要自救，只要避免一切危险，我就能活下来。他抱着相机冲进了卧室，先是断掉了屋里的总电源，然后以最快的速度给自己接了一杯水，拿了一袋面包，而后躲在床底下，眼睛一眨不眨地观察着四周，额头上沁出了细密的汗水。10分钟后，刘父猛然瞪大了双眼，只见他整个身体迅速膨胀，最后竟然是自爆而亡。刘父手中的相机滚落在地上，底部模糊的字体显现出来，相机只能使用10次，超过使用次数的人将会自爆而亡。许久后，我跟随警察追到了这里，看到屋内的惨状，我的内心毫无波动。相机的秘密是自己匿名透露给刘父刘母的，他们皆死于自己的贪婪。至于木子枫更是死有余辜，毕竟上一世故意将相机秘密透露的人尽皆知的正是木子枫。